像这平安，虽然时间还未到，总是咱爱有备预备我们的心，有备咱的心来甲主相亲近。因为伊安尼讲，清心的人要看见上帝，所以将咱的烦心的代志、心烦的代志，拢来交托伫咱的主。因为我相信，伊是天天背负我们重担的神。听我们祷告的神，相信来到伊面前的人，要因为基督来得到伊的祝福。你会使安尼甲主讲，主，我真愿意伫这个时间来甲你亲近，求你甲我亲近，互我知你是我的救主，你是我个真的主。我通我靠，你也是我的避难所。伫我患难的日，你拯救我，感谢你，互我今仔日阁有这个福分来到你的面前。我们来唱歌学乐，感谢你，愿见证你伫阮心中所做的荣耀，因为你无要将你的荣耀归乎遐假的神。阮真正感谢你，逐时逐位拢来保护阮，所行的路途也有你甲阮相合行。主，感谢你使阮平安的听，互阮会当来放心对你来行，因为这是一条信心的路。有时阮的信心也无够额，求主你来照顾。
求主你来赐予保守，互阮搁较坚心决意来对你。感谢你，感谢你听阮的祈祷，感谢你听阮的祈祷。祈祷奉主耶稣的名，阿门。阿门。咱三甲来用信用个别来开始咱今仔日的敬拜。信用个别，速读圣经，请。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丢比勒的前来受苦，顶十字架死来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搁活，上天。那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名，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伊信圣神，我信神，共同的教会，信徒的相通，罪的赦免，肉体的救活，永远的活命。阿门。兄弟平安。平安。真欢喜，伫即个分别最圣的日子，甲你做伙来敬拜咱的主上帝。世间虽然有危险艰苦，咱的救主耶稣，逐时逐刻咧保护咱。愿咱也会伸手去牵调咱的主耶稣，做伙来吟这首耶稣调我来行天路。调我来行天路，耶稣调我来行天路，带我向前日日进步。世间无论危险艰苦，求主耶稣赐给我。虽然会拄着烦恼艰苦，总是主应允咱行伫边摊的路途，伊甲咱三甲行，咱就拢毋免惊。咱就来放心，轻调伊的手，对伊来行。无论拄着烦恼艰苦。是大为主有爱。
是阮亲像保护。我的上帝，我的主啊，开我的目睭，信心的目睭，做一我的心，也谦卑来听你的话。主，我跟你走。主，我跟你走。主，你跟我走，往普天下走，天涯海角紧紧抓住我。主，我跟你走，往普天下走。
烦恼的哦。你是万王王，万王之王，万主之主，有你看着我，我害怕什么？你战胜死亡的神君王，的信心道路，我永不回头。的信心道路。将掌声归给我们荣耀的神，谢谢，请坐。万军的耶和华是伊的名，咱也要靠伊的名来得胜，咱也要勇敢对伊来行。人生路途，愿主牵你的手，愿主牵你的手来行这条信心的路。耶稣陪你行。人生虽有风雨真歹行，有时黑暗中一行行，孤孤单单怨叹家己运命，心情起起落落谁知影？耶稣会伫你身躯边。真歹行，人生虽有风雨真歹行，有时黑暗中一行行，孤孤单单怨叹家己运命，心情起起落落谁知影？耶稣。上帝，我所我靠的，愿你开我的目睭，信心的目睭来看见，这条人生的路有你三甲我同行。阮真正要靠你的名来得胜，我要勇敢对你来行。
你讲我若我靠你，就拢免惊。你要赐阮平安的听，求圣神保守阮，赐阮好大的心，对你来行。主感谢你，感谢你陪阮行这条人生的路。感谢你陪阮行，阮的手要互你来牵。感谢你，互阮会当放轻松来对你行。阿门。阮真正求圣神保守阮，好大来行这条天路。你是日日担当阮重担的主，你也是应该受恶乐、受称赞的主。你的恩惠是为着困苦的人所必办的。感谢你，互阮有这个福分来到你的面前，求你发光，光照阮黑暗的角落，帮助阮行伫你的光明中，帮助阮也搁较多来信靠你，因为你伫最最事的顶面有证明，对主的人有福气。信靠你的人，福气也无限。是啊，主，愿阮会听你，听你搁较深，听你搁较深。求圣神保守阮今仔日的讲台，互牧师所讲的你的话，成做阮的帮赞。
为荣耀你的名，利益的人，阿门。互讲的、听的，拢得到造就。你的旨意行伫即个地上，亲像伫天里。愿祈祷奉主耶稣的名，阿阿门。门。咱也要继续来为着一寡代志来献上咱的祈祷，将这个祈祷当作芳芳的祭，献伫咱的主上帝的面前。咱做伙起立，为着咱所关心的代志，若是无，你会当参考咱周报内页公道的事项，咱做伙来为咱的教会、咱的国家、咱身躯边的人来祈祷。亲爱的主上帝，感谢你，感谢你带阮来，互阮有精神来到你的殿，做伙来敬拜。主，多谢你听阮，留阮一口气，互阮徛在你面前。主啊，伫阮的内心有时惊吓。阮烦恼做做代志，但是你的平安，你要带阮行信心的道路，因为你知阮的心，你也甲阮讲，我可你免惊。主啊，我要对你行，求你来牵阮的手行，伫阮欠缺的时阵，互阮知你的稳定到也阮用。主，我们为着阮的身躯边的亲人。朋友来祈祷，伫阮当中有人身躯欠安，特别伫阮的牧者、的公主、囝儿、乔恩，也要来开导，求你来扶持、保守，有开力来面对，求你勇壮带领牧者。因一家伙仔的人心，会当互相扶持、互相鼓励，互伊无看路、无惊吓来面对。你的平安爱撒个地地，你的信心也只是来到阮每一个人的心内，互阮欢喜敬拜，欢喜来听你的教导，欢喜来遵守。愿你的平安也带领伫阮的社会、伫阮的国家、伫教育软正的所在，求你勇壮，互阮会当来扶持阮身躯边的每一个细囝，来教导因正确上帝你的真理。阮伫你面前安尼恳求，拢是靠主圣尊名来求，阿门。这是咱做伙来启应，启应文第64篇，雅各书第1章。亲爱的兄弟姊妹，毋通受欺骗。一切美好的赏赐，甲一切完全的恩赐，是对天顶光明的源头所赐。伊无改变，嘛无天体当世引起的影。依照家己的旨意，用真理的道来做咱，互咱伫受造的万物中有上重要的地位。亲爱的兄弟姊妹，着知，逐个人着急要听，毋通急要讲，毋通急要受气。因为人的受气袂当实现上帝公义的要求，
所以要消除一切垃圾的习惯，甲灌满的邪恶。要用温柔的心接纳迄个种伫恁心内，会当救恁的道理。要实行道理，毋通骗家己，讲简单听道理就好。简单听道理，无去实行的人，拄亲像人照镜看家己，生做啥款，家己详细看了后，一下离开。随时袂记得家己生做啥款。毋过有诶详细查考，互人得到自由，迄个完整的律法，搁有得坚守的人，伊的所做一定会得到上帝赐福。因为伊有实在去实行。毋是听了就袂记得，若有人想讲家己真敬虔，毋过无控制家己的喙齿，是在欺骗家己，即个人的敬虔无路用。照顾苦难中的孤儿寡妇，搁保守家己无染着世俗的腐败，对被上帝看起来，这才是纯全无缺点的敬虔。只是咱请信歌队来学乐，听咱的上帝，因要唱的歌是我有喜乐。平安，我有喜乐，我有平安。我们喜乐很平安，然后要欢呼的时候，我们会一起嗨嗨嗨，嘿，跟我一起哦，准备，嘿，好，听起来那个嘿好像不是很有喜乐。今天就告诉自己我有喜乐，我们再一次哦，来，嘿。好，要把你的活力放在这个嘿上，我们等一下要一起做这件事哦，哈。喜乐在我心，我有
互咱通过这条诗歌满有喜乐。咱这回关心教会的代志。今仔日是本月最后一周，咱的小组聚会暂停一周。本会牧师第四公主吴乔恩伫10月29拜日要接受第一期廖道的立开手术，请兄姐伫大道中求主医治顾手，也伫拜三10月30门徒的训练，以及拜六华语的礼拜11月初2暂停一周，请留意。11月初6拜三下暗7点半到9点，召开第6摆中级会议，请中级同工备办心参加。该会议中也请牧区组长、各小组的组长、青少年负责同工将明年度的活动事工计划以及今年度事工的报告提交。另外，迄天的拜三门徒训练课程也暂停一周。11月初10拜日召开12月21联合圣诞节同工会，时间1点伫南台教会。咱教会同工伫12点50做伙集合，骑车来前往，请同工留意。11月30拜六提摩太牧区要举行一日的活动，时间是8点到5点，地点咱要做伙去到伫高雄科公馆中央公园，费用是100块，详细内容也请参考公报栏。购买圣经充满我手写本，手写本的内容是希伯来书、历代志上下卷、耶利米书这3个部分，请伫1楼招待桌登记购买，一本是100。咱做伙来读本周的经文，台语。道成肉体，徛起伫咱中间，有稳定甲真理满满。搁阮捌看见伊的阳光，亲像独生的囝对爸所得的阳光，道成了肉身，住在我们中间，充充满满的有恩典有真理。我们也见过他的荣光，正是父独生子的荣光。约翰福音1章14节。咱这回来读圣经，伫约翰一书、约翰福音第1章14节到17节，有2节咱会当做伙来读。14节，道成做人，踮伫咱中间，充满稳定甲真理。阮有看见伊的荣耀，是天父独一的囝才有的荣耀。17节，律法通过摩西颁布，稳定甲真理是通过耶稣基督来的。咱即是请美心来读中文的版本。妹妹。读的经文是《约翰福音》1章40和17节。14节，道成了肉，真住在我们中间，中中满满的有恩典，有真理。我们也过他的容。17节，律法本真是父独生子的荣光。17年，律法本是借着摩西传着恩典和真理，都是由耶稣基督来的。
好，咱即时请主日学的同工儿童、青年，咱做伙来受上帝来的祝福。好，咱邀请这小朋友吼，来，小朋友，我们一起祷告哦。嘿，总咱要来一起祈祷过来。来，咱要祈祷的爱安怎？祷告怎么样？把手合起来，嘿，我们预备心哈，来，我们一起来祷告哦，哈，我们一起来为这些孩子来祝福祷告。主耶和华上帝，阮感谢你，感谢你，互阮会当组织这细囝甲老师，阮会当来因做上要紧的求讨，就是阮伫你面前有生命的需要，特别伫阮这细囝伫因成长的道路中，阮会当有份做伙做陪伴。帮助因的工课，就是为因来代祷。恳求上帝你赏赐阮气力，互阮这细囝若会晓了解明白上帝你真理话命的话，嘛通过老师，互因通过主理的话语来教导阮的细囝，互每一个细囝伫主理真理话命的话语的内底，来领受着主理的疼痛。愿上帝你真做阮的帮助，互阮的细囝看见了。主你的话语是怎样来引带因的人生，是蒙福的人生，是受祝福的。愿上帝你嘛祝福伫阮遮每一个老师朋友，互因的参与，互因也有教育的气力。无论伫因的工作、生活甲家庭，拢会当平平得到主你的祝福。愿上帝你真做阮的帮助，祝福阮遮的细囝，祝福阮每一个兄弟姊妹。同心祈祷，靠主耶稣的名来求。阿门。还要说什么？谢谢爸爸。不是谢谢爸爸，谢谢牧师。好，咱搁一摆甲这细囝甲老师吼，甲因鼓励一下吼，多谢因的调磨。真欢喜，咱会当三个组织伫主的面前，做伙来领受上帝话命的话。今仔日牧师要跟咱做伙分享一个主题。叫做稳定甲真理的关系。我毋知影咱安怎样看待伫咱的人生生命中间咧认捌主的福音。咱所领受的生命大部分是较普遍，是较啥物？较会稳定，但是看起来是较袂爱真理。因为安怎？因为真理要做伙来遵行，甚至来遵探，无容易啊。但是今日牧师期待会当跟咱做伙分享这个主题，互咱搁一摆来了解咱的信仰的内底所咧探讨稳定甲真理的中间有啥物真要紧的关系。2-3礼拜前，牧师一直咧跟咱探讨，咱要人要安怎看到一个充满稳定的人生？你需要了解咱安怎样伫生活中间，咱拢咧经历困难、挑战、生命的软弱。但是在生命困难、软弱甲失败中间，咱会当看到咱人是何等的有限啊，对无？所以当咱人有限的时阵，你有需要帮助无？需要呢。所以咱人吼，真爱伫世间的时阵，拄着困难、软弱的时阵，看到家己有需要的时阵，咱拢会去找啥？会去找帮助呢。但是咱的生命，我们的生命遇到问题、困难的时候，我毋知影你会想要去找去为上帝无？就算你信主啊。就算你洗礼啊，但是你敢有真正去了解到，原来听咱的主，伊要互咱的帮助，伊所互咱的稳定，是遐尼啊教育咱用。所以咱一直咧讲起，一个要会当了解上帝主的稳定的人，你必须得爱先看见家己生命有啥物，有软弱啊。所以兄弟姊妹，当你会晓认捌到家己生命的软弱的时阵，你就会知影。你需要帮助，而且需要上帝稳定的领导就来啊啦。但是你若看袂到家己的稳定，你家己的软弱是需要帮助的，安尼你安怎？你会干那要靠家己啦，对无？你毋知要安怎挑找迄个享受气力、享受稳定的主耶和华上帝。所以兄弟姊妹，顶礼拜咱讲起保罗，当伊知影家己的软弱是遐尼济，甚至比遐所有的信徒更较济的时阵。伊讲啥？我靠着那我的软弱怎么样得以更刚强？为什么？因为他得着上帝的恩典是更丰富啊。所以，甲你边仔兄弟姊妹讲，咱的软弱
是要显明主的恩典更较多、更较多。咱的软弱是要显明主的恩典更较多。啊，你该甲伊讲哦，讲，但是你爱倚靠上帝哦。你若无倚靠上帝，你就看袂到你的软弱需要耶和华上帝，需要主甲你帮助。所以，当咱人来那看见家己的软弱，了解需要上帝恩典的临到伫咱的生命中间，你就会知影讲，你的生命不相时的愈来愈显明，上帝快乐甲恩典是遐尼啊丰富。阿免。所以兄弟姊妹，这是咱2礼拜一直咧来讲起。当咱来晓看见充满恩典的人生的人啊，伊会安怎？伊会承认家己的软弱啊，毋是去否定家己的软弱啊。所以，毋是敢你知影家己的软弱哦，你着爱承认讲，主啊，我是何等的拉散、误会、软弱、不足的人。所以，你会更加了解讲，这个恩典伫我的软弱的顶面要得到溃烂。所以，咱来到主的面头前吼，你着爱看见、承认讲，主啊，我真正毋对啊！这个软弱对我来讲是何等大的窒碍啊！我无法度通进前，请你帮助我，互我当了解我的软弱要安怎去克服。所以，你着袂去拒绝上帝安怎要甲你帮助的代志。你嘛袂拒绝，我来为你祈祷好无？免啦，免啦，我会使啦。啊，免啦，我过了袂歹啦，还可以啦。兄弟姊妹。有真侪时阵，咱拢无承认家己的软弱，咱假做安怎？上帝的恩典已经教育我用，但是有真侪时阵，咱无承认家己的软弱，所以咱就爱安怎？咱爱时常倚靠上帝引带甲带领。所以兄弟姊妹，这2-3礼拜牧师一直咧跟咱讲起一个足要紧，咱要安怎样倚靠上帝引带甲带领？他对咱讲，咱要看见，咱需要倚靠上帝引带甲带领。咱必须得安怎？咱来了解恩典是啥？恩典是要手术，互咱有气力去面对生活，咱的生命所拄着的软弱。所以耶稣基督为着咱来死，是因为安怎？因为咱安怎？耶稣基督为着咱来死，是因为咱安怎？有罪嘛？所以世间人，你无法度讲，你要透过什么款的代志来安怎来弥补你这个犯罪有罪的生命嘛？所以耶稣基督为着咱无白白安怎钉死伫十字架顶。所以咱若手术咱这个恩典的气力，是要互咱了解，哇！我会当通过耶稣基督定心得到一个白白恩典，是免费的，而且我免为着什么，我只要相信主伊的保护，伊就帮助我，互我定心得到气力。但是真理是啥？真理是咱生活要安怎样伫有方向的中间，知影我要安怎样接续我的生命得到洁净了后，我的生命得到恩典了后，这个白白恩典、救恩的恩典、这个保护的恩典了后，我的生命要安怎样行什么款的路啦？所以兄弟姊妹，有恩典救恩的生命了后，咱要安怎样遵照主的真理来做，这确实何等的要紧啊！所以兄弟姊妹，我一直感觉，人一生甲主的关系生命内底，咱人拢有挫折、有选择、有迷惘的时候。但是咱伫倚靠主的引带带领内底，咱会行2条路。大部分的人拢真爱安怎？真爱稳定。但是牧师讲，稳定是啥？稳定是你会承认家己的软弱，需要主的稳定，你才会能领受哦。你可以相信讲，我需要主耶稣的救恩啊。所以有一种人是安尼，我敢若需要稳定，但是咧，主的带领佫有啥物？佫有真理哦。这就是今仔日牧师要带领咱做伙来看，到底咱的生命要安怎伫稳定的中间，甲真理的中间，甲伊合并掠条伫咱的生命中间，做咱真要紧的根基。所以兄弟姊妹，咱做伙来读今仔日所上帝的话，我们用华语哈，道成了肉身，住在我们中间，充充满满的有恩典，有真理。我们也见过他的荣光，正是父独生子的荣光。兄弟姊妹，真理甲稳定是拢做伙，是充满伫咱的生命中间。道成了肉体，是咧表明主的道
伫耶稣基督的身上点伫咱中间，丰丰富富、充充满满的有恩典，就是救恩，也有真理啊。所以信耶稣的人、认识耶稣的人、亲近上帝的人，不单单只是我想要领受到生命的恩典、祝福，我还需要有生命的真理作为引导我生命的方向，你才会怎么样？我们其实都见过他的荣光，在耶稣基督身上让我们看见的。所以耶稣基督伊敢有敢若行神迹，帮助伊身躯边的人，但是无咧讲真理。耶稣讲安尼，无呢。耶稣拢是安怎？伊会教导哦，伊会教导人要安怎做哦。伊毋若互你先看见神迹，佮安怎？迄个神迹的稳定，嘛互你看见伫伊的生命安怎行出真理的道啦。所以兄弟姊妹，稳定代表的是一个无条件的听甲宽容，在帮助咱的生命，要安怎倚靠伊所享受的主爱来得救，甚至呢，要互咱有够个气力去承认家己的软弱，追求上帝的帮助。所以有了解，有愈来愈清楚迄个稳定代表的意思了。另外，佮互咱的生命有成长的基础。所以以弗所书讲啥物？来，咱做位来读2章8节到第9节，来。你们得救是本乎恩，也因着信。这并不是出于自己，乃是神所赐的；也不是出于行为，免得有人自夸。所以啊，你要得救，是因为啥？因为恩典呢，本乎恩呢，是因为你信啊，信什么？信他要救你啊。所以不是你说哦，我有领受这个恩典，可是你不信啊。你不能只有领受祝福，可是你不相信啊！你若敢若相信，你若敢若领受，但是你无要相信，安尼迄无法度救你的生命。所以兄弟姊妹，我感觉主的话，保罗在讲这个话做意思。伊讲人上帝所享受的，毋是出对伊家己的行为，免得有人自夸嘛。所以兄弟姊妹，咱会当愈来愈了解，咱的生命毋是敢若靠稳定，啊，佮安怎？佮爱靠咱生命中真理活命的话。真理是啥？真理是咱伫生活中间的指导，带领咱，互咱了解要安怎行伫上帝的道路顶面，看见上帝所欢喜的所在要安怎做。所以兄弟姊妹，真理甲稳定，乃是互咱会当清楚知影，上帝的光在照咱，带领咱人生的道路中间，要安怎过着一个丰富的生命。甚至互咱了解，这版面有小可走精去嘛，今咱做位来看《约翰福音》第8章第31节到32节。来，耶稣对信他的犹太人说：“你们若持守我的道，就真是我的门徒了。你们必认识真理，真理必叫你们得到自由。”主的稳定是互咱了解主耶稣为咱定死的是必定，对吧？然后咱人就安怎？咱会信嘛，相信这个稳定，相信这个救恩会救了我的活命。但是耶稣对信伊的犹太人讲，注意哦，对信伊的人讲什么？你若持守我的道，就真的是我的门徒了。所以咱要做主的门徒，咱得安怎？要持守神的道。神的道是什么？主的道是什么？主的道路。你该想这主的道路。主的道路是啥？主了耶稣来到世间，伊拢咧做啥？甲你边仔兄弟讲，疼人，你着爱去疼人。甲伊讲，你着爱去疼人。啊，佮甲伊讲，你着爱去指导人。耶稣是毋是有迄共指导？有吧？上帝耶稣有咧教伊的门徒，有无？有呢。伊嘛有教世间人呢，毋捌伊的人呢，有无？所以我感觉持守伊的道，耶稣讲持守我的道，就真的是我的门徒，因为你们必认识真理，真理必叫你们得到自由了。所以我一直感觉耶稣伊讲的每一句话，你莫甲伊想了想复杂，你好好去想讲，咱安怎跟对主的脚步来行。我感觉你会当了解我的生命要安怎行伫主的道路中间。兄弟姊妹。马丁路德，伊是一个
主张信徒就爱因信称义，因为信，得当称作义，靠上帝恩典来得到救，毋是透过迄当时的罗马皇帝，因伫即个沃姆斯帝国会议的中间，伊伫迄中间毋是沃姆斯会议哦，因伫迄个会议的中间，因捌推行一个叫做赎罪券，赎罪券咧创啥？你要得到救，你只要买那个赎罪券那我就生命就可以怎么样得救？那如果是这样，那就不用相信了，你只要去买了，我就可以得救嘛。但是马丁路德伊一直感觉安尼唔对，因为信，因为主的恩典是靠着主的恩典来得到救的，唔是透过我这个行动，我去买这个物件来得到救的。所以简单讲，伫迄当时的罗马皇帝，甲因这个帝国会议的当中呢，沃姆斯帝国会议的中间呢，他们要马丁路德伫公开的解说场合的中间撤回他认为因信称义这个称号。所以呢，伊希望马丁路德收回伊这个讲法，但是马丁路德伊经过一天的思考甲祈祷了后，伫第二天的会议的中间，伊发表几句话，伊讲除非我会当被圣经甲清楚的理性所说服，除非我被圣经所说服，除非你拿圣经来跟我解释，说服我，否则我绝对不会怎么样，我绝对不会把我讲的这些话收回去。意思就是讲，伊是徛伫圣经的内底咧讲啥，讲真理的话啦。所以咱伫教会内底你若听见有人是用圣经的内底话咧跟你探讨的时阵，你着爱搁较斟酌去听。你唔通讲伊讲话方法教导感觉安怎？你着安怎？你着惊，你着安怎？你着不爱跟伊讲。你真得爱好好去探讨伊咧讲的重点是啥物？马丁路德伊讲，这就是我的立场，我无法度通违背，愿上帝帮助我。意思讲，这我的立场是徛伫圣经的立场啦。这是主的话啦。你无法度叫我违背这个真理，然后把我这个因信称义的代志，拢啊刻倒去袂使啊，我袂使无讲啊。所以兄弟姊妹，甲你边仔兄弟讲，真理的事、对的事，你唔通无讲；真理的事、对的事，你唔通无讲。所以兄弟姊妹，咱真侪时阵伫咱的生活中，咱是毋是为着福音的缘故？有当时咱会受人轻视哦，人会讲迄讲圣经的人讲圣经话命的人话语的人安尼讲甲安尼屁屁叫安尼做唔好诶。其实毋是安尼，重要是咱是徛伫主的话中间伫了解，到底咱的生命是毋是袂惊？你对上帝真理的话要表达，还是讲一个对的代志要表达，你会惊袂？你会怕吗？大部分的人都会怕，因为我们怕怎么样？咱惊得失人对吧？我们怕得罪人宁可不要说了。来，我们一起来看一段影片。对。你相信物理，相信真理，相信真理的话，就会怎么样？无畏、无惧、无怕。好，我问你一个问题当我这球呢，我这样摆过去，摆回来到这里，第一次、跟第二次、跟第三次，这个球会越摆越高吗？应该不会。不高了，不会越高的话，你就觉得你相信它，你应该相信它不会越高嘛。所以说，你就放在这里，顶着你鼻尖。OK， 等一下你放掉的时候，放掉以后手马上立正。所以说，它不可能撞到你的鼻子吧？有保险吗？你们全身平安保险有，我外加额外险给你，好不好？所以不可能会撞到你嘛。所以说，你眼睛绝对不会眨一下，头也不会往后仰，对不对？好，那我们试试看好不好？看你相不相信真理，好不好？好，各位同学，我们看一下放下去以后马上立正头不能往后仰眼睛也不能眨一下3、2、1，放。OK， 我们给他鼓掌心里还是怕的。那你说老师你怕不怕？我当然怕，我也怕。迄粒球哪像真理同款，有无？咱知影真理
咱知影这对的代志，咱嘛知影讲咱毋免去惊。但是当咱咧面对真理的时阵，咱是足惊。咱惊啥物？咱惊咱做袂到，咱惊爱受伤害，对不？受伤害嘛，对不对？来了，哇，真理来了，我们会怕。但是他一开始，这个东吴大学这个教授伊讲啥？真理就无惧、无畏、无怕，你不会怕。所以兄弟姊妹，咱认捌主的道理，认捌主的福音，咱唔单单是咧领受福音的祝福的稳定，咱就要了解这个真理的内底，要安怎样通过这个稳定，我要甲伊带转去到伫我的厝内，带转去到伫我的生活，甚至带到我的生命中间，互真理成做我的生命，要安怎样靠着主的稳定，安怎为主来传福音？传什么福音？传真理，传主的道啊！所以兄弟姊妹，约翰福音第1章第17节讲啥？讲律法本是借着摩西传的，稳定甲真理拢是对耶稣基督来的。兄弟姊妹，律法是借着摩西啦，但是稳定甲真理是对耶稣基督来的啦，无共哦。传的甲来的，是一个来源呢。摩西只不过是传呢，传啥？伊伫西奈山的时阵，领受主予伊的命令，予伊着将这个命令、律法，甲这个以色列百姓讲，对无？因为因出埃及，因需要律法会调整因生活的规则。但是伊只不过是传尔呢。但是耶稣基督是做啥？是做咱稳定甲真理的来源啊。所以兄弟姊妹，上帝话一直咧甲咱讲起，咱的生命要安怎为主来活？律法罗马书第3章20节讲，因为无人会当靠着遵守律法来安怎被上帝称作义人啊。律法的本质是要互人安怎知影罪尔啦。所以兄弟姊妹，律法互人意识到家己是一个罪人。是要知影伊的生命需要什么？需要啥？需要主的稳定，需要救赎。救赎就是份恩典了。所以耶稣基督为我们钉在十字架上，流他的宝血，救赎我们的罪，就是份恩典。所以兄弟姊妹，圣经为什么一直在甲咱清楚讲，律法本是借着摩西传的，稳定甲真理拢是对耶稣基督来的。所以咱所信的信用，唔是干那需要稳定，需要主你甲我帮助，互我的生活得到解决，互我所需要、我所看重的，你想说互我更较侪稳定。但是我拢时常要问讲，你有咧遵守主的真理无？有真侪时阵，主嘛咧甲咱看，讲咱若无遵守迄个真理，你是要安怎去领受到？到底你的生命软弱伫叨位？你该较倚靠上帝、倚靠主的带领甲引带，敢毋是？所以我感觉咱所认办的信仰唔简单，干那稳定。圣经内底有一个甲稳定、甲真理真密切相关的故事。咱知影这个故事是啥？还甘人的查某囡仔。这查某囡仔，这故事咧强调咧讲起一个法利赛人甲文士将一个还甘人的女子带到这个耶稣的面头前，然后伊要陷害这个耶稣，挑战耶稣的智慧的教导。到底伊要安怎样根据摩西的律法，还甘人的人，因必须要用石头给迄落死哦。这是利未记内面有讲到。所以呢，因就问耶稣，讲这个查某囡仔要安怎给处理啦？因期待讲耶稣会当予一个真困难的答案，无论是支持律法处死，也是反对律法的赦免。我感觉，无论是处死，人会讲安怎？耶稣无疼心，对无？若安怎？若无甲赦免呢？赦免了讲这耶稣无道理、无真理，无规则，所以呢，真侪时阵，这个时阵对耶稣来讲非常的为难啊。后来咱知影耶稣伊无马上回答因。伊只不过伫涂骹里咧画啦，到底伊咧画啥这我嘛无解了解。咱会当有机会，咱来探讨看卖，有真侪讲法。但是其中耶稣伊后来伊就
爬起来，就讲一句真著名的话。伊讲什么？伊讲恁中间啊，什么人无做啦？什么人就会当摕迄个石头安怎，甲伊迄落死啊！所以兄弟姊妹，听了后，这个法利赛人文士，几一个人，因拢安怎，拢走啊。所以咧，走了后，耶稣就问这个查某囡仔讲：啊，佫有人会甲你控告无？哈，佫有人甲你定罪？这个查某囡仔讲啥？无啦，无啦。耶稣讲：我嘛无甲你定你的罪，去吧。对打了后，唔通阁犯罪啊！哇，这个故事显明了耶稣唔那原谅这个查某囡仔，保护伊免得互石头吓死，反倒当个安怎？用伊无条件的疼甲稳定安怎？包容遮有需要的人，互我足深的体会。这个故事，耶稣伊对待罪人甲律法的中间，要安怎去判断，将稳定甲真理带到一个真需要的人的身上。这礼拜一，顶礼拜一这礼拜一啦，牧师我会知影，含这个信望爱基金会因有一个伫大桥国中的一个社团，因咧做的这个社团咧做啥？做风格人生，就是要互这国中生有一个真好的品格。但是因这个社团，咱知影社团就是讲有兴趣的学生可以去报，所以因敢若10几个学生囡仔。后来这个机构伊来找牧师，其中有一个是秀玉姐妹，是咱较早听讲是咱的姊妹。即马伫迄个机构咧服务，伊来找咱，伊知影讲咱教会，伊即马人是住伫北区真远的所在。伊本身就来拜托，就来讲，敢有机会看牧师咱这边含国中的老师，也是讲校长有机会咱会当来推动这个事工。后来我讲好啊，无我来我有小可，因为之前有小可咱旧年咱有做这个叫做这个家庭辅助计划，所以咱将20个名额，就是互国中的校长去帮助迄个有需要的家庭。咱原先是要关心咱的老人个案，但是后来咱阁存1万块的这个礼金，所以后来咱甲做一个变化，所以因即马已经分一半，会互这学生。这个校长听到讲阮要去足热心，足欢喜。然后就安怎？我甲伊讲这个故事这个需要。后来伊就讲无要紧，恁来，我就带咱的同工去去到遐的时阵，伊就请这个教务长、学务主任。活动组的主任，拢坐在遐，因拢安尼他们是很尊重这个校长，因为这个校长他非常的清楚知道，他要把好品格带给这一些学生，因为他知道有很多叛逆的学生。从2年前，大桥教会在疫情期间，其实校长他非常的信任，因为他们知道。他们这些问题学生都是往大桥教会去啊，所以校长他非常信任教会在做的事情，即使他没有做，他没有看到，可是当他遇到牧师的时候，他就说一直跟我说不好意思，伊大我3岁，伊甲我讲歹势牧师我一直甲你讲，我要去参加恁拜二的青年聚会，去甲恁看卖，看恁是安怎咧带遮的青少年。我讲不要紧，校长你嘛真无用。后来，伊请这个老师在主任坐在遐做伙讨论讨论讲因明年伫学校的这个教育的课程的中间，要安怎去做出一个平衡，但又不要让人觉得我们是在做传教。所以，这个校长他是带着一颗愿意帮助这些孩子生命得到好品格的生命，所以，互我体会足深，伫个生命中间，互我看到。伊安怎样领受着？因为伊过去伊有参与着得胜者的课程，所以伊真清楚知影教会咧做这个工课是足好、足重要的。所以兄弟姊妹，当这个物件讲了后，包含明年伊就要马上来做调整甲开始的时阵，你有感觉足顺利无？有无？我感觉足稳定呢。这么的顺利，是马上就可以吗？其实不是是因为怎么样？是因为2年前，我们就开始踏进去关怀这一些需要的年轻人。
这些年轻人他们现在都没有在学校了，但是在青少年因拢高中啊，因就拜二拢有咧参与聚会哦。好，我甲自然讲，我即马开始你爱互因学习，会晓家己煮饭、煮食，你毋免甲因服务啊。好，互因来备班餐点，甚至互因来准备安怎来弹吉他，好，所以因来开始训练咯。所以我感觉，咱的教会，咱爱互每一个无论青少年对幼稚到大人到年老的人，咱的生命要安怎样伫主的稳定的中间？去领受迄个真理的话、真理的道，咱要安怎样来对咧来行？所以兄弟姊妹，咱拄拄啊，伫咱的生命中间吼，圣经内面约翰福音8章31节到32节安尼讲起，咱搁一摆做伙来看吼。耶稣对信伊的犹太人讲啥物？恁若持守我的道，就真正是我的门徒啦。恁的确知影真理，真理要安怎？互恁得到自由，所以兄弟姊妹，咱的生命要有自由的生命，毋是啥，毋是你家己认为的自由，叫做自由啦。我感觉一个自由的生命，有一个自由生命的人，你知道你要做什么的人，不单单只是为了你自己啊，还要怎么样？还要为别人啊。一个自由生命的人，他的生命是足以去分享出去的人。那才是真正自由的人这个昨天哈，咱牧师原地有邀请，咱唔知有看到这个邀请，这免费的电影吼，咱唔知有人有去无？吼，只要你登记，就会当去看。这出电影互我真感动。虽然这是一个纪录片，但是这内底这个杨妈妈吼，这个杨妈妈伊到95岁过往啊。伊到92岁、93岁，搁咧写批，或者监狱内底的，才不合理被判刑入狱的福州人啊！这福州人是啥呢？因为着要追求伫美国一个新的生活、新的自由的环境，所以因将因的生命通过无一寡无介正确的管道，然后去到伫美国，有诶人安怎，就互带去去贩卖毒品，还是做啥？做迄个保全，但是是无好的所在的保全。但是警察人若甲伊抓着了，然后找无即个主谋，就甲即个雇的人安怎，甲伊判刑。即个雇的人判刑，大部分这雇的人拢是有的是中国人，甚至大部分有的佫是台湾人。所以这个青年拢伫19岁、18岁的时阵就被判刑，30档、50档到80几档拢有啊，甚至是无期徒刑啊。所以，这个杨妈妈呢，伊感觉伊的囡仔足早就过往，留了一个查某孙跟伊做伙。这个杨妈妈对伊年老的时阵，伊就开始写批，一直写。这个监狱的犯人，伊若写批愿意写批来问一寡伊的生命要安怎面对的时阵，伊就写批一字一字安尼甲伊讲你着爱靠主、靠稳定，伊毋是讲像牧师安尼讲。伊是用信用、真理的话、甲稳定的话来甲伊祝福，互伊的生命知影要安怎行，要安怎做。所以有真侪犯人因原先吼，美国这个犯人的平均寿命吼是58岁啦。意思是啥？你若十几岁啊20岁吼，被关30档，你几岁？50岁，对无？你会想要早死的袂？会嘛？因的自杀率真悬哦。所以美国的司法，这个杨妈妈伊做的这个电影，号召互真侪人看见美国的司法甲监狱的系统的问题啦。所以，互我真感动，伊真疼主，伊知影伊要安怎伫伊的生活的部分，用伊的行动，用真理所相信的真理，用付诸于行动去爱人、帮助人，而让更多需要的人。伊最后93岁，我印象中伊敢若93岁的时阵写批，伊讲：某咪人啊，我已经年老，你看我所写的字已经咧错，这可能是最后一封我会当甲你鼓励的话。我犹原阁足期待有机会会当见到你，但是我毋知影什么时阵，只有未来有机会，我伫天灵。
会当搁看到你。所以兄弟姊妹，互我足感动，看到最后我流目屎。这个杨妈妈伊感动，伊边啊，这个大的边啊有一个查某孙，伊的查某孙是一个这个 heavy metal 哦，这个叫做重金属音乐的电吉他手。伊真叛逆，伊嘛无爱讲出伊的心内话。伊甲伊阿嬷住做伙杨妈妈，但是最后伊看见这个影片，伊看了足感动，了解伊阿嬷咧做啥物代志啦。所以兄弟姊妹，有真侪时阵，咱真理的话，咱若无讲出来，咱的时阵，咱敢若靠着稳定，靠着祈祷，你会感觉祈祷安怎祈祷拢无效果，因为咱知影，咱的生命若无行出真理。生命的稳定甲祝福就袂临到，所以兄弟姊妹，甘地毋是基督徒，但是伊讲过一句话，伊讲自由毋是一种权利，乃是一种啥责任嘛。南非的总统第一任总统曼德拉，伊讲真正的自由是自由地发挥你的潜力，为家己生活。我特别看到伊后壁迄句，伊讲啥？还有他人的生活要怎么样？要负责。所以牧师讲，咱的教会唔通惊人食，对不？咱唔通惊人用，咱嘛唔通惊人安怎？惊人甲咱摕。但是咱爱有智慧，甲伊讲啥物？讲真理啦，甲伊讲对的事啦。所以有人若要甲你客，是不断地甲你客，不断地甲你客，你拢无要甲伊教。请问伊敢会学着？伊袂学着啦。所以兄弟姊妹，牧师的意思是期待咱做伙会当伫上帝稳定的话，佮自由真理的中间，咱要安怎样活出自由的生命？求上帝亲自帮助咱，通过今仔日的圣经节，帮助咱的生命不相时去了解耶稣基督的稳定佮真理，显明了上帝对人的救赎，爱咱的生命该遵行的生命的准则。咱头拄有讲到。咱的教会楼骹吼有一个叫做这个手抄圣经有无？好这手抄圣经是啥物？我去甲看过，伊内底页数吼200多页啊。咱即马教会拢有印这填空题对无？但是牧师了解哦，咱全教会敢若3个兄弟咧写。但是咱一礼拜吼，咱要印几分？40，有可能20分、30分。我记一开始是印40分啦。后来讲无啥人的笑，让人念起来，愈来愈少了。我后来发现这不是方法。我们要怎么做？可以鼓励大家，那一本100块，你莫想讲100块，敢若开着你的钱足济。你爱想讲，我减少教会去影印。第二，这内底真好哦，这公报社哦，公报社咧做啥物？咧做文字事工啊。咱若有机会去公报社看起，遐有足济足好的册。迄内底拢是透过文字在教育咱，互咱通过看去了解生命的需要。所以一本200几页呢，内底字拢足大字哦，内底佫有填空题哦。所以你会当安怎？你会当照你的方式，时间到去甲伊写好完。写好完，伊内底头一页，头前一页有一个所在，就是互你安尼找牧师，互牧师甲你做一个检查员，签一下名。然后你会当甲迄张甲掠起来，然后寄去互公报社，公报社会甲你做记录啊。这记录有好无？当然，咱记录互记伫天面上好啦，咱毋免这嘛无要紧。但是牧师的意思是讲啥？这记录是后摆你若行去公报社，伊迄会刊出来哦。你会当带你的囝讲，你看，爸爸妈妈阿嬷，过去我拢安尼继续咧写，我拢爱。这个六万教会啦，六万教会因的牧师甲信徒已经连续2档哦，全教会哦，安尼写哦，我感觉真好，我嘛有这个感动，但是即摆真正无迄个行动力，我感觉这我嘛要检讨。但是我看见我自细汉这个老淑华牧师娘，伊嘛是我的牧师娘伫过去我看见牧师娘已经写几本呀。4档啊，伊写4档啊啦。我看伊拢写了，就摕来3个月一季啦。伊就拢爱摕来，我讲牧师请你帮我签名讲，哇，感谢主。每一摆我若甲你签的时候，我拢特别好写我的名。
吼，因为我感觉你心中看这样代志，我签名嘛得爱心中。所以兄弟姊妹，咱的生命，咱有自由的生命，是因为得到福音。但是咱的福音的内底稳定，咱得爱有真理。求上帝用以真理的话来亲自刺激咱的心，帮助咱的生命为主来活的人有福气。甚至咱买当为着别人的生命。顶摆我有讲，这个尼克胡泽，吼，这个无骹手的，得海豹之症的这个兄弟，伊讲过一句话，伊讲你的生命若无法度通看见新日，你无嘛用你的生命去互人的生命安怎得到一个新日？我佮讲一遍哦，你可能看袂到你的生命的新日，对吧？有当时咱看袂到咱生命发生什么新日技术，但是你的生命若去帮助一个人，至少互人因为你看见了新日。所以兄弟姊妹，你的听有重要无？足重要哦！你得爱好好来思考，要安怎互你的听，互人看见哇，你给他的爱是满满的，是祝福的，而不是有条件的。愿神帮助我们各位，让我们在恩典与真理当中取得一个平衡的关系。咱这位当心来祈祷，亲爱天父上帝，主，阮感谢你的听堂，感谢你通过你的囝儿耶稣基督，赏赐予阮真理甲稳定的话语，也予阮伫这中间，毋但会当了解，阮的生命最充满挑战。无确定的世代的时，我要安怎样更较刻无你真理的话来得到引带带领，而且我要伫你的稳定中来得到快乐。那亲像约翰福音第1章14节所讲，道成了肉体，踮伫阮中间，充充满满有了稳定甲真理。阮也看见迄个光，真正是被独生圣囝的荣光。主啊！愿上帝你帮助阮，耶稣毋但为着阮的生命下落一个要紧信仰的根基，嘛爱阮的生命真做有一个引带带领的方向。恳求上帝你引带阮，伫阮的生命中来显明主你的真理甲稳定，嘛互阮的心灵，互你的话语来得到更新，互阮的信仰的道路无搁再迷失家己，帮助阮搁较明白。真理并不是冰冰冷冷、无规则，甚至互阮的生命真实了解要安怎将听来分享出去，将你的福音带到伫阮亲人甲朋友的身上。愿上帝你的话语搁一摆引带阮头前的道路。主啊，愿上帝你嘛祝福，帮助阮伫阮中间的每一个朋友，甲来到伫阮教会新朋友。阮拢恳求上帝你引带因带领因。愿你的话语真做因的帮助，感谢主，你带领国宾兄弟，伫阮的中间，嘛会当三甲来领受主你的道，互阮会当看见上帝你是何等疼痛的主上帝，你要救每一个伫心灵上需要的人，互因定心有快乐、有信心、有谦卑顺服的心，做伙来条件主，来顺服主，来敬拜上帝。主，我嘛感谢你带领。民宏兄，今仔日阮真欢喜看到伊对远远南区的所在来到阮这个所在，做伙敬拜上帝。阮相信，伫逐角落，阮伫每一个时刻，阮拢要着常常用这个火热的心来敬畏主你的心，来得主你的欢喜。愿上帝你赐福伊勇壮、教业快乐，继续为主做美好的见证。同心祈祷恳求，靠耶稣的名，阿门。这时，咱做伙同心来奉献，来唱回应的诗。我羡慕真理的神，咱做伙起立，咱做伙来吟。我羡慕真理的神，求你引点我来。求你引点我。
请坐，咱做伙同心来奉献。奉献是每一位基督徒，咱用咱的行动，用咱的生命来回应主上帝。嘛，请咱备办心。咱做伙起立，咱做伙起立，同心来奉，唱奉献的诗。甘心的奉献，主我愿意，乐意的奉献，主所愿意。听见我无比，我愿意成为你，奉献一切所有，报答我主。阿门。咱做伙来做念奉献宣告的祈祷。我相信万物拢是上帝所创造，伊拥有收视甲收回的主权。伫即时，我愿意对你所得到的恩典，用感恩甲敬虔的心奉献伫你面前。求主通过我逐摆甘心乐意的奉献，操练我的委身，分别我的性命。我相信。奉献是财政丰收的种子，我深信奉献是实践基督的使命，我确信奉献是使命主权的交托。求主按照你的信息甲灵敏赐予我，保守你的教会，坚固你的百姓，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门。请坐。请咱游玩起立吼，咱游玩起立，是嘞吼。咱做伙来吟上用的诗387首，荣光归圣父上帝。荣光归圣父上帝，荣光圣行圣心三位。在地地，现在地地，将来也永远地地，无穷无尽。阿门，阿门。愿赐平安的上帝，亲心圣化伫咱的生命，洁净咱的心，互咱的心灵。拢平平伫主耶稣基督搁再来的时阵，通得到伊的保全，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阿门，阿门，阿门。请坐，默祷闭会。